乔帮主为何要对鲁宁发脾气？两人之前在比赛中发生了什么？大家好，我是大圣，今天是2021年12月24号星期五。在今天凌晨进行的斯诺克冠军联赛当中，又发生了令人不愉快的一幕。在这杆架杆防守之后，鲁宁可能认为它是一个安全球，并没有回到自己的位置。而乔帮主上场之后，觉得鲁宁出现在了自己的视野当中，提出了抗议。而鲁宁回到座位上之后的举动就有些不应该了，大家注意听一下。鲁宁回去之后砸了东西，也许是球杆盒，也许是水杯。这个举动就实在有些太不理智了。虽然冠军联赛的规则要开放许多，可以穿 T 恤衫，可以将翘粉放在球桌上，但是不代表你可以违反斯诺克的一些基本规则。而今天鲁宁的这个举动也成了双方后续事件的一个导火索。由于冠军联赛是一个短局制的比赛，乔帮主在扳平比分之后，双方进入到了决胜局。同样的事情在2020年的斯诺克世锦赛的8分之一决赛当中也出现过。当时的德国克鲁伯大炮克拉克8-2暂时领先麦克吉尔。首次参加世锦赛的克拉克便打入了16强，并且在8分之一决赛当中8-2领先。可能是由于过于紧张，多次在击打过后没有回到自己的座位，出现在麦克吉尔的视线当中，导致麦克吉尔提出了非常强烈的抗议。而克拉克本人也因为这件事儿情绪受到了非常大的影响，最后竟然被麦克吉尔实现了超级大逆转，输掉了比赛。而克拉克最不应该的是，比赛过后在推特上说了一大堆垃圾话，而这样反而又引起了球迷们更加的不满，真是输球又输人。而肖国栋在本赛季的比赛当中也出现了一杆由于复位引起的争执，导致引起了老莱恩斯的极大不满，甚至要放出豪言赛后约架的事件。而在那个事件当中，说句公道话，肖国栋确实占了便宜。接下来咱们回到这场比赛，鲁宁现在领先5分，只需要打到篮球就可以完成超分。绿球还有一点点向上的角度，推2库蹬1库都可以。对于乔帮主，我个人最深的印象是在2018年的广州国锦赛，当时大圣就在现场观战，在对阵肖恩·莫菲的8分之一决赛当中，乔帮主发着高烧，在比赛开始之前才拿掉点滴，坚持打完比赛。不得不说，乔帮主绝对是一位非常敬业的台坛硬汉。其实本场比赛发生的不愉快，鲁宁在比赛结束之后本有机会化解，但是他的一个小举动却更加加深了两人的矛盾。在打进粉球，比赛结束之后，鲁宁如果能够主动的与乔帮主握手言和，并解释一下这应该不是什么大事儿，但是鲁宁却看都没有看一眼乔帮主，并且主动放弃了握手言和的机会，这就导致输掉了比赛的乔帮主更加的愤怒了。乔帮主愤怒地说道：“你为什么击打完后不回到自己的座位？回去以后为什么还要砸东西？”对于今年在咱们斯诺克球员身上发生的这2桩事儿，大圣想说的是，赢下比赛固然重要，但是赢下比赛之后，赢得对手的尊重与认可更加的重要。对于斯诺克这项运动底蕴的认知，咱们还任重而道远。绅士的运动，请让咱们绅士的对待。对于这件事儿，球迷们有什么看法？咱们评论区见。谢谢大家观看，我是大圣。